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秋冬季，不少人会出现干咳的情况，每天总是觉得喉咙特别干燥、不舒服，经常会不自觉的咳嗽，但是却很少有痰。今天呢，李医师给大家带来3个可以快速解决嗓子干痒的办法，立竿见影，一起看看。第一，症状轻微，用一杯热水。对待一般的嗓子不舒服呢，只要一杯热水就能缓解。如果出现嗓子刺痒、干疼、有灼热感，或出现呢不停的清嗓子的症状，不妨试试热熏疗法。用法如下：我们找一个水杯，在水杯中呢倒上大半杯热水，然后对着杯子张大口吸气，大概5分钟，感觉水凉后呢，换一杯热水再做一遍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水温不要超过50摄氏度，以感觉咽喉部舒适为宜。因为过高的水温所释放的热气会伤害到口腔黏膜。这种方法呢，就像喝菊花茶、冰糖梨水、生萝卜一样，作用都是一样的，都有清咽润肺的功效。第二，干咳不适，三宝茶。秋冬季多发的干咳，多是因为天气干燥、气候逐渐的降低，肺气耗损所导致的。这时候呢，光喝白开水显然是不够的。李医师建议大家试试银耳茶。银耳茶的制作方法：准备银耳20克，绿茶5克，冰糖适量。将银耳洗净，用冷水泡发，加水与冰糖冻烂。再将绿茶呢，用开水冲泡5分钟，倒入银耳汤中，搅拌均匀即可饮用。第三，慢性咽炎，甜美穴。患有慢性咽炎的人，通常都有嗓子发痒、发干的情况，很多人会选择用药治疗。其实呢，除了吃药外，李医师推荐一个穴位——甜美穴。经常揉一揉，可以让您的口中呢瞬间津液满满，嗓子干痒的症状也能够一扫而空。这个穴位就在我们的手腕上。当您将大拇指向上轻微的翘起的时候，可以感觉到呢有一个明显的凹陷，这个凹陷呢叫做鼻咽凹。从鼻咽凹向手肘方向3指宽的范围之内都叫做甜美穴。用手指轻微的寻找，在这个区域找到结节，或者呢有疼痛感的地方，慢慢的点揉寻按。这时候呢，您的口腔之内就开始慢慢的分泌液体，而且这种液体会有甜滋滋的味道，大家不妨试一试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可以帮李医师点赞分享本视频，并点亮视频下方的小铃铛，感谢支持。